欢迎来到小娜的频道。现在很多人都有资金出海的需求，最传统的方式就是银行电汇。由于众所周知的原因，银行电汇既不便宜也不方便，因此我推荐使用熊猫速汇，用它汇出人民币到海外是不占用外汇额度的。当然，它也是有汇出上限的，每人每年不能超过30万人民币。另外，它的汇率比传统银行更加友好，到账速度也更快。下面我们来详细看一下它和传统银行的费用对比。熊猫速汇每一笔的手续费是固定80元人民币，而传统银行电汇的费用一般是由手续费加电讯费加中转费，每家银行收费都会略有不同。这里列出了几大主流银行的费用，而且还不包括中转费。不难看出，熊猫速汇无论从哪个方面都是最划算的。而且如果你通过我的邀请链接来注册，就会时不时的给你发一些手续费减免券、现金券等等。综合来看，如果你确实有海外汇款的需求，千万不要错过最近的新用户注册优惠。具体见视频描述或置顶评论。接下来给大家演示它的注册和汇款流程。如果你们通过我的链接注册，熊猫速汇会不定期的给你们发送一些手续费减免券、现金券等福利，而自己直接注册是没有这些福利的。通过链接打开后往下滑，点击立即注册按钮，在这个页面输入你的手机号和验证码，并点击登录。点击立即下载 APP， 打开 App， 来到个人中心页面，在这里点击登录注册，点击登录，选择中国，因为是人民币汇出业务，所以一定要选中国。这个页面输入你的手机号和验证码，最后设置登录密码，然后来到个人中心，在这里点击等待开户。这里的金城银行是熊猫速汇的合作银行，然后输入手机号，获取短信验证码，输入验证码。接下来是实名认证，在这里上传身份证正反面，然后人脸识别，接着会让你确认信息，选一下自己的职业，是绑定银行卡。绑定之前，你可以先查看它支持的银行，以及各家银行的限额，支持的银行还是很多的，其中额度最高的是建设银行，它的单笔限额和单日限额都是最高的。这里输入你的银行卡号和手机验证码，最后设置交易密码即可。现在我以汇款到新加坡 OCBC 华侨银行为例，比如我要汇3000新元，那我就点击最下面中间的这个图标，进入到汇款页面，到账金额选择新加坡元，输入3000，上面就会自动按照当前的汇率换算出需要的人民币。这里显示的手续费是80，但通过我的链接注册，则可以使用抵扣券。这里显示预计到账时间是30分钟。我们现在点击开始汇款，这里添加收款人信息。记得要填写英文，这些信息都可以在你的 OCBC 里找到，直接复制过来就行。关系选择本人，汇款用途选择其他，然后是确认汇款信息，收入来源选工资，汇款类型选其他，用途选私人旅游，确认最终付款金额，点击立即支付，支付方式建议选在线支付，这样会比较简单。输入交易密码，金城银行就会自动从你绑定的银行卡上扣钱。我们在订单详情就可以看到状态为支付处理中，大概1个小时后，我的 OCBC 就收到钱了。这个速度与传统银行电汇相比快了很多。熊猫速汇即便是周末也是可以做到当天到账的。如果你想汇到其他的国家，也是类似的流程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记得关注订阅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的最新视频啦。